有呼吸的，但呼吸有点急促。从外面看过去，一个驾驶员就是靠在椅背上面，头是往下耷拉着的，一点反应都没有，敲敲窗、拉拉门都是一点反应都没有。交警通过拍打车窗和呼喊等方式试图叫醒车内的男子，但都无济于事。由于正是早高峰时段，来往车辆比较多，交警对现场交通进行疏导，考虑到车内人员的安全，交警准备破窗。车子车窗已经破开，120正在检查，人现在有点反应，好浓的酒味啊，有没有酒啊？你闻一下，我感觉有点酒味。男子被送往医院后进行了身体检查，并做了酒精测试，结果为165毫克每100毫升，涉嫌醉酒驾驶。就是看上应该是早上吧，早上7点多一点，我感觉是良好的呀，这我感觉是酒精应该过了。